好 ，OK， 准备开始。首先第一个动作，踩右脚，然后上身做一个 wave， 往右后方倒。同时手的动作啊，先摸后脑勺，然后经过头顶，然后慢慢摸下来，摸到前面来。好，手加脚一起，5、6、7，走，1、2，好，往下，突然沉下去，身体沉下去，右腿膝盖弓步，左腿伸直，然后手在胸口，同时身体往上做一个 wave。然后手拍3下，大，大，大，同时左脚收回来。好，再来一次，5、6、7，走，1、2、3，然后脚的动作是踹左脚，放左脚，然后右脚出去。手的动作是交叉往上打开，好，加脚一起踩，然后左脚落地，然后出右脚的时候，手腕转手腕往内绕，相对绕，同时我们的右胯转一圈，转半圆，方向是前右后半圈，然后同时手腕加胯一起，然后半蹲，手臂成W 形状，然后我们身体是朝右前45度方向。上身保持一个平板，然后嘣往前撞一下，撞的时候用你的腹部发力，然后上身是一个平面，咔，蹬起来，腿蹬直起来，然后回头。好，然后往下，两手手掌重叠放在胸口，随便的一个手，在上都可以，然后身体往左边，然后往右边。左右左3次，然后脚的动作是踩左脚抬右脚，踩右脚抬左脚，然后第3下还是左脚，同时手加脚一起，左边右边，然后下去，身体下去低头，然后两手放膝盖按住膝盖，好，然后最后一下，咔起来，起来的时候。把你的头发甩起来，然后手咔往上握拳，瞬间上去，然后慢慢的往下拉，收回来，然后同时你的右腿跟着手一起慢慢的收回来。好，这是第一个8拍，我们喊拍子来一遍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打4搭，5、6、7打。8带收，好，然后第二个8拍，右脚直接往前跨一步，右脚往前跨一步，同时手捞你的屁股，下蹲一点点，然后左脚还原，然后同时手伸直往前，然后往旁边，然后手腕再是转一圈蹲下去，卯步蹲下去，然后手放胸前，然后召唤2次。召唤第1次的时候顶右胯往上顶，然后脚后跟往外翻，提，然后放，好，左边顶左胯，左后跟抬起来，然后放，咔 and 咔 and， 然后手抱后脑勺，胯再来1次，右边提放，左边提放，胯总共是4次，然后胯的发力一定要去爆发去做，咔 and 咔。and 咔，咔，爆发力去做，然后身体起来，两手握拳，在胸前做一个 wave， 嘣，你的身体往前的时候也发个力，包括你的手，嘣，给个力，然后慢慢的延伸，回来，然后抬起左腿膝盖，然后这个大腿一定要是持平不能太低，要抬高平的。然后右手是绕头，左手是从前往后把它扒开，同时你的左腿配合左手一起，然后放下，左脚放到后面去，交叉，然后手落下来，往左边转圈，身体微微的下沉，膝盖半蹲，然后甩头，头的方向是右前左后，然后来个大甩头，看，甩过来，甩到正面。好，然后脚还原，
好，这是第2个八拍，咱们喊拍子来一遍。5、6、7、8， 1、2大，3大，4大，5、6、7、8。好，接着往下，手完头之后，然后后面的音效是 1、2、3、4。好，我们这时候身体不回正，然后脚也打开，左手抓着裤子，然后右手的动作是往前推，伸直，然后回来收回来，然后 2 的时候手背朝前，换一下方向。刚才是手掌朝前，然后换手背朝前 1、2。好，然后我们那个腿的动作是膝盖往外，右腿膝盖往外2次 1 and 2 2次。好，我们加手加腿一起 1 and 2 2次。然后3 and 4的时候，手的动作是绕一圈，从前，然后往左，然后往后，往右，然后收回来。手的动作是划一圈，前左后右收。好，然后我们的脚的动作是踩右脚勾左脚，踩左脚勾右脚，然后收右脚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的身体也是侧过来，往右侧，往左侧，然后回中啊。好，我们手跟脚一起连起来，擦擦收啊，身体要歪过来，往右边，往左边收。好，收完之后摆2个 pose 啊，这个2个 pose 随便摆，也可以跟我摆一样的。看 pose 啊，爵士里面的 pose 一般都是顶胯，胯左胯右胯，然后手的动作随便摆2个 pose。5、6，然后7、8的时候，动作随意，也可以跟我一样招手，然后转身往后走。好，最后一个八拍，我们喊拍子来一遍。5、6、7、8 1、2、3 and 4 5、6、7打8。好 ，OK。好，下面我们整体的喊拍子来一遍。5、6、7，走。1、2、3打4打5、6、7打8打1、2打3打4打5、6、7、8 and 1、2、3打4、5、6、7打8。好 ，OK。18岁，我知道，我懂。